吗？我喝咖啡，我自然是喝咖啡，好久没喝这儿的咖啡了。哎呦，看把你给兴奋的，哼，我看你一进来就两眼放光。过去啊，他是这儿的常客，几乎每个下午都会在这儿喝下午茶。这一下午什么也不干，就喝咖啡喝茶，还每个星期都来。是啊，怎么不行啊？是不行，这叫什么生活啊？这叫资产阶级的生活。你胡说什么呀？真是放肆。你们说完了吗？能开始了吗？啊，开始吧，我都已经饿了。啊，是你请客吗？搞得跟主人似的。主人，请致辞吧。诸位，感谢光临，我敬大家一杯酒，感谢诸位平时对内人的关照。来来吧，欢迎回来，祝贺啊。叫那跑堂的，什么跑堂呀？服务员，你好，您需要什么？您需要什么？你们这儿有筷子吗？没有吗？哦，有有。那我要双筷子。您稍等。你干什么？出什么洋相？怎么是出洋相啊？你没看我在这遭洋罪？谁规定你们吃西餐不能用筷子啊？行了，你就凑合吧，就没事儿。怎么能凑合呢？你不是千叮咛万嘱咐的说，让我吃西餐的时候讲究点吗？那就更不能用筷子了。我偏要用用看，我看看用筷子能不能吃西餐。当然能用啊，用筷子什么都能吃。我也要，我也要一双筷子。安姐。你干嘛去？我去卫生间。我也去。小姑父，你真有意思，真好玩。你敢吃吗？好，富生，哎，请把牛排再拿去加工一下，要七成熟。别七成熟了，要十分熟，做熟。啊，你们这儿柴火不够烧吧？你刚才笑什么？我笑了吗？你没笑吗？我笑了吗？你笑什么？你自己知道。你这个人真够霸道的，连人的表情你都要加强。你拉倒吧，笑就笑了，干嘛不承认啊？不承认就说明你心里有鬼。我心里有什么鬼呀？你心里有什么鬼？你自己知道，还用问我？神经病，神经过敏。我就神经病了，怎么了？不行啊！不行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说我是谁啊？你不就是团长太太吗？等你当了司令太太那天，你再这样也不迟。这是怎么了？我小姑呢，大姑？不知道。我哪有这个胆啊？你们怎么都这么看着我啊？你怎么这么高兴啊？我大姑怎么这么高兴啊？是吗？她为什么那么不高兴啊？我也不知道，我以为你俩打架了呢。是吗？咱俩打架了吗？
姐夫，怎么就给你一个人上牛排啊？没我们的份吗？哎，我小姑夫嫌不熟，我妈要重新做起来。就你毛病多，上什么样的你就吃什么样的呗。我说你那煎鸡蛋怎么老是煎不熟？原来是跟这儿学的。好好跟姐夫学学怎么吃西餐吧。西服啊，尝尝西餐的味道，啊，是不是，安晨？对，就是。哎，这牛肉好吃吗？你说呢？不错，挺香的。我也觉得挺香的。嗯，你呀，大口大口的吃就更香了。不信你试试。你尝尝，怎么样？这一顿饭让他们给搅了。你妹妹才嫁了几天呢，就变成了这副德行。变成什么德行？你没长眼啊？你看他那张狂的样子。哎，他结婚前就这样，你又不是没见过。是，婚前的张狂还有些可爱，婚后再这么张狂就让人讨厌了。先不说你们姐俩了，就说你那长兄如父的大哥，在人家面前低三下四的，像个小舅子。还让人家喊我老欧，说什么不就是个称呼吗？那好啊，以后我不叫他大哥了，我也喊他老安，行吗？行，当然行啊。你有这魄力吗？你敢喊吗？连你也狗当人势了，真是的。哎，干什么呀你？干什么？我是在表扬你，我是犒劳你。为什么？到底为什么？为了你的歪打正着。歪打正着？我怎么歪打正着了？你不知道，今天啊是典型的鸿门宴，是欧阳舞剑，意在江宫。我说的是什么呀？乱七八糟的。我是对牛弹琴，不过我弹得还挺高兴。高兴？捡着金元宝了，你说？对，我就是捡着金元宝了。我今天才发现，你就是个金元宝。你在餐厅里跟人家要筷子的时候，目空一切的样子，真是有点可爱。哦，就有一点可爱。行了，你就别蹬鼻子上脸了。你看看你这个人，好人做到底嘛，就多表扬几句呗。好，是很可爱。这还差不多。哎，隔壁好像要住人了。哦，你不说我差点忘了。你知道谁要搬过来住吗？嘿，管他谁呢，只要不是鬼就行。老丁。老丁的家属要来了，他来跟咱们做邻居。看把你给吓的，老丁又不是鬼，你怕他干啥？我怕他？还不知道谁怕谁呢。
哎，你这是干活了吗？你这是磨洋工的吧？哇，嗯，你怎么复习的？你在梦里复习啊？哎呦，我怎么又睡着了？书本就是你的安眠药，一碰上它你就要睡觉。你还别说，哎，真是这样。哎，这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啊？你跟他是仇人呗，相看两厌倦呗。哼，也不能这么说。其实我跟这书本挺亲的，我呀一闻见这里头味儿，我就觉得这真香。所以你就闻着闻着你就睡着了呗，就是什么就是，哎，你那军师在隔壁打扫卫生呢，去帮帮忙。是吗？这小子吃独食，我去看看。你就这么去啊？那怎么去啊？我还扛个镐头去。干活得有个干活的样。嗯。哎，干什么呀？你这干什么呀？人老丁就是扎着这个干活的，你怎么就不能扎呀？啊，老丁也扎个毛巾啊？真的，我不骗你，我刚才刚从他那儿过来的，他就是这样的。你去帮忙了，你就得像点样，别到人家说你光去耍嘴皮子去了。啊，说的有道理，我扎上。扎上，当然得扎上。笑什么呀？丁，我来了，你这干点什么呀？啊？你那个操蛋老婆，我是真服了我。哎，老丁，你这人怎么这么不知道好歹？我刚才戴一白毛巾，你老婆差点没笑抽过去。怪不得非让我给扎上呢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儿。哎，我是真不愿意跟你做邻居啊！啊？你说我戴个白毛巾。他就这么笑话我，等我那没文化的乡下老婆来了，你老婆还不得拿他当猴耍呀？哪儿能呢？老丁啊，你还真怕我这操蛋老婆啊？你不怕吗？我怕他，他怕我还差不多。真是，不见得吧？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。你马上就搬过来，我让你见识见识，让你见识。哎呦。怎么了？你这是啊？有咽炎呐？你还什么都知道，还知道咽炎呐？啊，这结婚前呢，我老婆我这一清嗓子，她就问我，说你是不是有咽炎呢？那你怎么回答呀？我说，老子没咽炎，你才有咽炎呢。然后就那个清嗓子，然后那。来了，吓我一跳。我来了有一会儿了。哦，那你都听见了？我都听见了。你呀，在家里耍威风还不够啊？还要跑到外头来宣扬，你以为你这样光荣啊？现在好了，丁大哥就要搬过来了，我可有地儿说理了。丁大哥，以后你可得替我撑腰啊。哎，丁大哥，你饿了吧？一会儿去吃饭啊，我给你好好补补。
呀？服了吧？服了，我是真服了。你们两口子可真是珠联璧合。什么？我们两口子什么？你们两口子是狼狈为奸。老丁啊，我说你这个人哪儿都好，就是这点不好。你见不得别人比你强，你这是嫉妒吧？嫉妒，嫉妒。我嫉妒你？我嫉妒你什么呀？我嫉妒你嫉妒我，把我老婆管理的服服帖帖的。我让她往东，她不敢往西；我让她追狗，她不敢逮鸡。来吧，干活吧。小安，杨书记，我老远看着像你，我又不敢相信是你。哎呦，你也这也太快了吧！就像气儿吹的似的啊！这江德福命真好啊！什么时候生啊？下个月。哎，你转过去，让我看看。像男孩。江德福也说是儿子。他吃到什么呀？他是瞎才，净想好事儿。他们男人啊，都喜欢儿子，传宗接代嘛。哎，孩子的名字起了吗？还没呢。哎呦，这起名字呀，你可得把好关啊，可不能让江德福起。他们就认准了什么福啊、贵啊、龙啊、凤啊，就在这几个土得掉渣的字儿上来回推磨。对，坚决不能让他起。对，那我上班去了。行，再见，杨书记。哎。行了，好了，还要不要再加点啊？够了，你以为烫猪蹄呢？嘿，我倒是想啃猪蹄儿。哎呀，你看你这腿白白胖胖的，恨不得想啃一口。我这哪是胖啊，我这都肿了。啊？是吗？怎么会肿呢？怀孕到这个时候都会肿的。哎呀，俺那娘啊，还真有个窝。不许说娘。哎呦，那说啥呀？那说妈。哎呀，俺那娘哎，哎呀，俺娘幸亏不在了。俺娘要是活着的话，知道我管她叫妈，不管她叫娘，会把我头给砸烂了。别说你还越来劲了哈，你再说娘，再说娘试试。哎呀，俺那娘哎，哦，哎呀，我怎么娶了这么一个母姐这儿，我命可真够苦的。你命够好的了，我们杨书记都说了，就说你命好。切。你以为就他一个人说我命好？哎，那老丁是随便夸人的人吗？那天吃饭，那家伙把我这一通夸呀，我这酒都没喝醉，倒让他把我给夸醉了，夸的我都不知道东南西北了。都是我做的好吃的，他夸你干嘛？夸我不就是夸你吗？老丁这个人啊，很周到。夸完了我呀，把你狠狠的一通表扬。真的？啊？他都表扬我什么了？夸我饭做得好，菜炒得香，这是一方面。他呀，把你全面的、整体的表扬了一下。其实啊，表扬不是最主要的，最主要的是他有点奇怪。奇怪？嗯，他奇怪什么呀？想不明白啊。说你这么一个啊，资产阶级的一个大小姐，肯定生活当中过着那个饭来张口、衣来伸手、剥削阶级的生活。肯定什么都不会干，你不能干呢，对不对？哎，没想到我老婆，嘿嘿，什么都能干。哎呦喂，比他那个童养媳的老婆可强多了，把他给羡慕死了。人家夸我表扬我，你这眉飞色舞干嘛呀？你听我往下说呀。他呀，夸完你以后，总结了一下，啊，说这个没有梧桐树，哪能招来金凤凰啊？归根结底，哎，还是我江德福有福气，是我命好。什么你命好啊？是我命苦。哎，你看看你这人，你夸你几句，你怎么翘尾巴呀？你命苦什么呀？你嫁给我命苦的。本来就是嘛，你看我粗活累活，当牛做马的，难道我命不苦啊？当牛做马，那怎么能命苦呢？那老丁还夸你呢，说你是丫鬟的身子，小姐的命。呸！他这是夸我吗？啊？怎么了？丫鬟的身子，丫鬟有这身子？不对，不是这么说的。让我想想，是是是哦啊，对，
是小姐的身子，丫鬟的命，他拍马屁拍到马腿上了，别把我儿子给窝着了啊。哎，你说怪不怪啊？我们杨书记也说我肚子里是儿子。我就给你说是个儿子嘛，你就不信？别人说你就信？你又没生过孩子，你怎么知道？杨书记生了仨呢，两个儿子。那你就生四个，比他多一倍。我才不想生那么多呢，我还想生个女儿呢。哎，那正好啊，生四个女儿。哎，一个班凑成一个班，我当班长，你当副班长，我管行政，你管后勤。想什么没事呢？真要生那么多，我恐怕连丫鬟都做不成了，只能当老妈子了。反正啊，你当丫鬟当老妈子我都行。哎，咱们给儿子起个名字吧。我早起好了。你什么时候起的？今天下午上课的时候起的，那教员在上面上课，我在底下开小差。我一下就起俩，一男一女。什么名字？说给我听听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呀，充分接受了你那个姐夫老欧的那个教训。哎，这名字嘛，你不能够让别人认不出来，是不是？这不难为别人吗？这名字却好听，好记。好认才行啊。想不到你这三喜丈夫起名字还讲究个三好，你真行啊你。什么意思啊？有点讽刺的味道吗？我都不知道你起什么名字呢，我怎么讽刺你了？你是不自信吧？名字起得特一般是吧？切，这开了一下午小车起的名字，那名字能一般吗？我说你听听。你说吧，我听着呢。这男的叫江昌龙，女的叫江昌凤，怎么样？一龙一凤，哎，又好记又好写又好听，关键是大吉大利，龙凤呈祥啊！你笑什么呀？有什么好笑的？真笑死我了！真让我们书记给说中了。怎么了？他说什么？他怎么知道我起的名字啊？啊？所以啊，所以人家厉害啊，我佩服人家呀。他就说了，说你会给起个什么龙凤吐得跳渣的名字，果真你下午就想了这个名字。俺的娘哎，你真笑死俺嘞。他真这么说的？当然了，我骗你干嘛呀？要不我能笑成这样？这个娘们真是欠收拾，都是那校长惯的。哎呀，他懂什么呀？别听他。他跟我说，这起名字的权利不能交给你。我当时还不信呢，这回我信了，真不能交给你。你知不知道这龙凤不是随便乱用的，那是皇帝和皇后用的名字。那兄妹俩用这名字，不乱了套了？哦，那倒也是。哎，你要是觉得这名字不好，就再起个呗。哎。不过这前面的两个字不能动啊，一个都不能动。为什么？姜不能动，我知道。这昌为什么不能动？你怎么连这都不懂呢？真是的。昌，代表着辈分，就像我这名字中间的德字一样，这一听我这名字就知道我是什么辈分。什么狗屁辈分？我不干。这不是干不干的事儿，这是老祖宗立下的规矩。穷得连饭都吃不上了，还那么多穷规矩。你说什么？你干嘛？你瞪什么瞪？你小心吓着儿子，吓着江长龙。你怎么又吧唧嘴？吧唧嘴呀，还不承认？吧唧吧唧的像头猪，难听死了。你说什么？大点声。我和我小姑父他也吧唧嘴，应该说他是石头猪啊。你少扯别人，管好自己。
你别像猪一样就行了。那小姑父像猪一样就行了。你打我干嘛呀？吃饭的时候你打他干嘛呀？你没听他胡说八道吗？那他说的不是事实吗？是事实，也轮不到他说呀。除了他说，在这个家谁敢说呀？你敢说？孙妈，啊，谁呀？我看看，是小姐，没进来又走了。还说你不怕老婆啊？你老婆回娘家了才敢偷偷摸摸把我叫过来，跟做贼似的。这酒喝的，能痛快吗？你说你这人怎么那么没良心呢？啊，好菜好饭的伺候着你，你还在这儿说三道四，什么玩意儿？哎呦，哎呀，就一盘炒鸡蛋还敢说是好菜？我告诉你啊，你比你老婆可差远了，还劳动人民出身的，连饭都不会做呀。正是因为我是劳动人民苦出身，我才做不了那好饭好菜的。哟，你也是劳动人民苦出身嘛？怎么着，忘本了？忘了你挨饿的时候？哎呀，可不是嘛！别说是炒鸡蛋了，当年啊，连煮鸡蛋都捞不着。来来，真是想俺娘了。要是俺娘现在活着就好了，还能跟我享几天福。老姜啊，那可不一定。你娘要是还活着，看你娶这么厉害一老婆，没准还不敢搬过来跟你们住呢。哎，你说你这个人，你怎么知道我老婆就那么厉害啊？你什么时候见她那么厉害了？时间还长着呢，有机会，总会让我见识到的。来来来，喝酒。哎哎哎，喝酒可以，你得给我说清楚了，我老婆哪儿厉害了？天芳，你还来劲是吧？你说清楚，说就说。别撒泡尿，等我回来。慢慢给你倒来啊！真是狗改不了吃屎！回来了。您再怎么了？你以为我怕老丁啊？是吃枪药了？你管我吃什么药？娘，老子还真挺怵的。来，来，坐坐。你别走啊！你这老丁还没吃饭呢。我还是自个儿走吧，免得人家赶我走。走了啊！谁还敢赶你走啊？老丁，哎，你别。你怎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你告诉我，我找他算账去。哎呀，到底怎么了？哎呀，你说话呀！我求求你了，你以后吃东西的时候。别再吧唧嘴了。安杰，电话，你姐姐。谁呀？人都说你姐姐了，还问谁呀？那万一不是呢？万一别人搞错了呢？行了，我不跟你讲。明天大哥生日，你忘了？我忘了，那我现在提醒你，明天大哥生日，叫咱回家吃饭。
他自己怎么不打电话来啊？我打也不行啊。是你过生日吗？行，我让他亲自打给你，行了吧？毛病？谁毛病啊？哦，他让我们回去，我们就得回去啊。真是毛病。一会儿再有电话找我，就说我不在。哎，你看你这个样子，还真像个地主婆啊！那你像什么？长工呗。那咱俩换换呗，你来怀孩子当地主婆，我当长工。我哪有那命啊！哎呀，我天生就是个长工的命啊。那我呢？我天生是什么命啊？咱们有约法三章，我不能讲。你爱说什么就说呗，反正我都这样了。真的？嗯。那我就说了啊。闲着也是闲着，我听听你解解闷儿。我就纳闷儿，你说我们老家那些女人生孩子怎么那么容易？你生个孩子怎么这么费劲？怎么？你老家的女人给你生过孩子？啊？哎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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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吃过猪肉，我还没见过猪跑。我的意思是，哎，我们那边的女人呢，这白天下地收麦子。晚上就在炕上生孩子，那这生孩子比母鸡下蛋还容易。那母鸡那还直哼哼呢，他们那哼着不哼。你这话是说给我听的吧？让我生孩子的时候也一声不哼。哎，你这个地主婆，你怎么那么厉害呢？咱不拉管呢吗？哼，听话听音，锣鼓听声，我又不聋又不傻的。你呀，就是太不傻了，所以老这么无中生有。哎，我累了，我想进去躺会儿。哎，来来来来来，歇会儿歇会儿。哎，起驾。哎呀，明天我可得睡个懒觉，睡他一整天。哎，明天你不能睡一天，咱们还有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明天你哥过生日，咱们去给他拜寿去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谁跟你说的？你哥呗。今天下午你哥给我打电话了。说，什么都不要带了，就带两张嘴来吧。你怎么说的？我说两张嘴不行喽，要带啊，你得带三张嘴了。要去你去，带你这张嘴。去。安杰，给你个台阶你就下呗，将来没有台阶了，你还得自己往下蹦，何苦来呢？我为什么要跳啊？我干嘛要往下跳？那是你娘家，你有本事一辈子不回娘家。那也说不准。嘴硬，将来我让你跟你家里划清界限，你还不得跟我碰高啊？哎，我为什么要跟他们划清界限啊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又跟我碰高了吧？我是说什么来着？我碰高还不是都是为了你？要不是因为你，我也不会跟他们翻脸。哟，那我还真得谢谢你啊。不用谢，也不许去。真没想到你这胳膊肘还能朝我这儿拐，哎，不过啊，你也有你的不对。我怎么不对了？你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啊！只许你嫌我这个吧嗒吧嗒嘴，不许别人嫌呀。他们有什么资格嫌你啊？你没嫌他们，就算便宜他们了。哟，那我得真得谢谢你了。你这个地主婆还能替我这个长工说话，不容易啊！呸！去了以后不用给他们好脸。行，听你的，我就虎着脸。你也不用虎着脸，你不笑就行。你看你，又开始只许自己放火，不许别人点灯了。只许你这样笑，不许我笑啊。我平常啊，就是给他们笑脸太多，他们才会蹬鼻子上脸的。哎，你们这种人呢，就是容易得寸进尺。谁们这种人？不是他们人啊，你说呢？我看已经不是了。那我是谁的人？你是我的人，我孩子他娘。什么？娘。
说，说了就不灵了。迷信怎么不能说啊？说出来听听嘛。哎，这不能说就不能说嘛，干什么非要听啊？那让我们来干嘛？那不是让你带着张嘴来的吗？那我没说不让带耳朵，难道我们的耳朵是聋子的耳朵？你怎么话那么多啊？少说两句。真好，终于找到一个能管得住你的人了。哎呀，就是嘛，小妹她就是。哎，大哥，你干嘛不让大嫂说话呀？嗯，你这是暴政，是法西斯哦。哦，不让说话就是暴政，就是法西斯了。那就坐坐。对，坐啊。哎，坐坐坐坐坐坐。哎，你就不能少说两句？我姐夫说的对，干嘛不让人家说话呀？因为你的话也不少啊。我的话又不是象牙，多点怎么了？象牙？哪里有象牙呀？你大姑嘴里，你大姑嘴里都是象牙。哎，你让我看看，不能碰，不能碰，大姑现在不能碰。为什么不能碰啊？我妈说我小姑不能碰，一碰肚子里的小弟弟就会哭。你大姑现在也不能碰，一碰的话，她肚子里的小弟弟或者小妹妹也会哭的。真的，这真的，这是真的。姐，你站起来让我看看。哎，干嘛站起来？现在站起来什么都看不出来。真的，站起来能累着你太太啊？瞧把你们娇惯的，我都这样了，还没人护着我呢。切，你们都看着我干什么？我有什么好看的？来来，你太太埋怨你啊，埋怨你不会怜香惜玉。我太太？我什么时候有太太了？我还会有那玩意儿？来，就是，你哪配有那洋玩意儿啊？太太是人家老婆当的，我只能当你的糟糠贱内，是吧，欧阳太太？哟，那我是不是该称呼你江糟糠啊，还是江建内好啊？你随便，你就糟蹋着叫吧，反正我都这样了，我还怕什么？哎，老吴啊，嗯，这马上要当爹了，没坏了吧？什么当爹啊？人家是当爸爸。啊，行，他当爸爸，我当爹，那行了吧？你这话有毛病啊？有什么毛病啊？哎，语法上是有毛病。语法上啊？哎，大哥，你听着是不是缺少主语啊？缺什么？我看什么都不缺。你怎么一点是非观念都没有啊？嘿，你们可真是，一个缺主语的病句有什么是非啊？别在那卖弄。卖弄什么了？卖弄主谓宾了，一会儿还得卖弄丁壮补呢。哎，我说君属，你也太敏感了吧？在是非面前不敏感行吗？算了算了，以前你就说不过他，现在更说不过了。哎，姐夫，你这拉偏架啊！行了行了，我说几句。安心怀孕了，这是一件值得恭喜的事情。嗯，咱们家这就天津进口了。谢谢。要是嫂子再怀上，那咱家就更人丁兴旺了。要我说啊，这一切呢，都是托他小姑父的福。嗯，自从他小姑父进了咱安家的门啊，咱安家就喜事不断。先是他大姑父被调回来了，现在呢又天丁进口，你们说咱是不是应该先感谢他小姑父啊？哎，不用不用。这么说他还是咱家的福星呢。没错，福星，咱家的福星，大福星。赶紧把蛋光带去切了。就是，切蛋糕。孙妈，孙妈，来，我来，给我来。气人呐，真是气人呐。至于这么生气吗？你不生气啊？啊，合着咱们家所有的好事喜事儿都是他这个福星给我带来的。我从外地调回来是托他这个福星的福，你怀孕有了孩子也是托他这个福星的福。合着没有这个福星，我欧阳毅还过不上幸福生活了是不是？切，那可不啊，没有人家的浴血奋战，哪来咱们今天的幸福生活啊？得了吧，如果没有他们，老子生活得更幸福。你又在胡说什么？你就是管不住你自己这张嘴。哎呀，干嘛吓成这个样子？我这不是在自己家里吗？我在外面又没乱说。你在自己家里信口开河惯了，你到外面你就会这么说。我跟你说，我这辈子我压根没想到我跟这种人能沾上亲。你想想你妹妹，那日子该怎么过呀？怎么过？你没看见人家过得比这个屋里谁都幸福吗？她能幸福？她怎么可能幸福啊？哎呀，你没长眼睛啊？你看不出来啊？
现在什么世道啊？过去我们家那是谈笑有鸿儒，往来无白丁。现在倒好，我和一个文盲大老粗，我们俩成连军了，啊！日子过得可真快啊！可不嘛，连你都要当妈妈了。就是，转眼我结婚都快一年了。慢慢的平静，静静的忘记我们的爱情，却从不曾凋零。街角的晚风，河畔的晨雨，小楼的灯，风景。